大家好，欢迎来到神性空间。在之前的影片，你知道我们的灵魂最终都会回家吗？中，我们谈到一个观点，灵魂的旅程并不是无限向外扩散，而是在经历分离、学习与体验之后，最终回归某个更完整的源头。那个源头，有人称它为宇宙本源，有人称为神性，也有人用更中性的词称之为整体意识。不同文化、不同时代给了它不同的名字，但指向的其实是同一件事，一个不再分离、不再对立的存在状态。也正因如此，与宇宙合一这个词才会在灵性、哲学，甚至部分意识研究中反复出现。它不是某种信仰口号，而是一种被不断指认的经验方向。但真正的问题是，如果灵魂最终都会回家，那么在还活着的时候，我们是否有可能短暂的触碰到那种合一的状态？很多人一听到合一，脑中浮现的可能是遥不可及的修行境界，或者只有极少数苦行者、宗教人物才能达到的状态。但实际上，在过去数十年的研究与大量第一手经验描述中，却呈现出另一个更耐人寻味的事实。这类合一经验并不只出现在少数人身上，它可能发生在深度冥想中，也可能发生在极度宁静、专注，甚至完全放下自我防御的片刻。而且，这种经验往往带来一种强烈的熟悉感，仿佛不是第一次抵达，而是某种被重新记起的状态。如果我们的灵魂本就源自于那个整体，那么合一或许不是走向一个陌生的地方，而是暂时离开狭隘的自我感，回到更大的存在视角。接下来，我们就从大量描述中来看看那些曾经体验过合一的人究竟经历了什么，而这些描述之间又为何会出现如此高度一致的共通性。当我们回顾大量与合一相关的第一手经验描述时，会发现一件相当耐人寻味的事情。无论文化背景、信仰体系，甚至是否具有灵性训练，这些经验之间往往呈现出高度相似的结构。许多描述者都提到，在那样的状态中，一种全面而深层的平静感会自然出现。日常生活中不断运转的焦虑、怀疑与内在对话，仿佛被调低了音量，甚至暂时消失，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极其稳定、没有威胁感的存在感。同时，对自我的感受也会产生明显变化。那种平时紧抓着身份、角色、身体界限的狭隘自我感开始松动。人不再强烈的感觉我在这里，世界在那里，而是进入一种更开放的状态。在这样的状态中，很多人描述到一种与自然融为一体的感受，不只是看到风、海洋、石头、树木，而是清楚地感觉到它们不再是外在的对象，而是自身存在的一部分。微风的流动，仿佛同时也是身体内部的流动。大地的稳定，像是直接承载着自身的存在。还有一个反复出现的特征是空间与界限感的改变，身体不再被清楚地感知为一个封闭的边界，而更像是一个开放的场域，与周围环境彼此渗透。这也是为什么有些人会形容自己像是被吸入某个更大的整体之中。值得注意的是，这些描述并不只出现在宗教修行者身上，在深度冥想者、濒死经验者、自然中的高峰体验者，甚至某些艺术创作或极度专注的状态中，都能找到相似的叙述。这正是合一经验最关键，也最值得被理性看待的地方。它并非单一文化塑造的幻想，而是一种在人类意识中反复被触及的经验样态。那么，接下来的问题便是，为什么这些经验常常会被形容为光、爱，以及一种被完全接纳的感受？这些语言究竟是在指向什么？
在许多合一经验的描述中，有几个意象几乎反复出现：光、温暖、被完全接纳，以及一种无条件的爱。对不少经验者而言，那并不是抽象的情绪，而是一种极其真实，甚至比日常感受还要清晰的存在状态。有些人形容自己彷佛被带入一个极其明亮却不刺眼的光之中，那道光不是外在照射的物理光源，而更像是一种包覆性的存在，既温柔又稳定，让人自然地放下防备。也有人描述，在那样的状态中出现了一个象征性的有形光体或引导者，那个存在不一定具备明确清晰的形象，但会让人强烈的感觉到一种讯息：你是被接纳的，一切都会没事。值得注意的是，这类描述在不同文化中并不总是被理解为相同的对象。有人将其诠释为神性、宇宙意识，也有人认为那是一种来自内在更深层意识的回应。但无论诠释方式为何，经验本身所带来的感受品质却高度一致。从心理与意识研究的角度来看，当狭隘的自我感暂时松动，人不再需要不断维持防御与控制，内在的安全感与信任状态便会自然浮现。在这样的状态中，爱不再是一种情感反应，而更像是一种对整体存在的直接感知。换句话说，人们所说的爱就是一切，并不一定是在提出一个哲学主张，而是在尝试用有限的语言描述一种分离感消失后的主观体验品质。这也是为什么合一经验往往难以被完整的言语化。语言本身建立在区分之上，而当经验的核心正是不再区分，描述自然只能透过象征与隐喻来完成。然而，这并不意味着这些经验毫无结构，无法理解。相反的，正因为这些象征反复出现，我们才有机会从另一个角度思考，在人类意识进入某些特殊状态时，究竟发生了什么样的转变？接下来，我们就尝试从一个较为理性的视角，来看看脑波与意识状态的研究，是否能为这类合一经验提供一个可理解的框架。在前面的段落中，我们谈到合一经验所呈现的共同感受：平静、自我界限的松动与整体的连结感。那么，从较为理性的角度来看，是否有任何线索能帮助我们理解这类经验并非凭空出现？在意识研究中，脑波是一个经常被用来观察不同意识状态的工具。当我们处于清醒、专注、放松或深度睡眠时，脑波形态会呈现出不同的频段变化。而在某些深度冥想、极度宁静，甚至部分超凡经验中，研究者曾观察到 Delta 波活动的提升。在先前的影片脑波系列 Delta 波中，我们谈到 Delta 波通常出现在深层睡眠与身体修复状态中。在这个频段下，大脑的活动不再以分析、判断与自我叙事为主，而更偏向整体性、同步性与低干扰的运作模式。这也意味着，平时维持自我边界与警戒系统的神经活动会暂时降到最低。当这样的状态出现在清醒或半清醒的情况下，主观经验自然会产生明显变化。自我感不再被持续强化，意识也不再被锁定在身体与感官的局部讯息中。在这样的背景下，一些研究者提出非局域心作为理解的隐喻。这并不是指意识真的离开大脑，而是用来描述当意识不再被局部自我模式所限制时，主观经验会呈现出超越个体界限的整体感受。重要的是，这里的非局域并不是物理学意义上的直接等同，它更像是一种语言工具，用来说明意识在某些状态下不再以我在这里，世界在那里的方式运作。这也呼应了前面所提到的合一经验特征，不是世界消失了，而是分离感暂时消失了。
当分离感降低，人自然会体验到与自然、生命，甚至整个存在场域的连结。因此，脑波研究并没有直接证明合一的形上本质，但它确实提供了一个重要的理解方向。当大脑进入某些深层、同步性更高的脑波状态时，人类意识所呈现的主观世界会发生结构性的转变，而这个转变正是许多合一经验得以出现的可能条件之一。接下来的问题便是，如果这并非少数人的专利，而是与人类意识的潜在状态有关，那么我们是否都有机会重新触碰到这样的经验？当我们把合一经验放回整体脉络中来看，会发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这并不是某些特别的人才拥有的能力，它本来就是我们每个人意识本身就具备的一种潜在状态，只是在日常生活的节奏与压力中，我们逐渐忘记了如何回到那里。许多描述合一经验的人，在回到日常状态后，都提到一个相似的转变：世界看起来并没有改变，但自己与世界的关系却不一样了。对生命的理解变得更宽广，对不确定性的恐惧减少，对当下的临在感反而变得更加清晰。这也是为什么合一经验并不等同于逃离现实。相反的，它往往让人更稳定地回到现实生活中，不再那么容易被焦虑、比较与过度的自我叙事牵着走。重要的是，这条路径并不要求人成为苦行者，也不需要远离日常生活。在许多案例中，合一经验反而出现在极度安静、专注、放下控制的时刻。当意识不再被不断的内在噪音占据，更深层的状态才有空间浮现。这也回应了前面提到的脑波与意识研究所提供的线索。当人能够逐步建立稳定的内在状态，让意识从高度紧绷、分裂的模式转向更整合、更同步的运作方式，那些被描述为合一的经验便不再显得遥不可及。当然，这并不是一个可以被快速复制或用指令触发的过程，它需要耐心、节奏以及自身长期不断的练习。也正因如此，相关的练习与方法必须被负责任地看待。在之后的影片中，我会更完整地说明如何透过冥想训练，逐步建立稳定的内在基础，以及如何以冥想训练唤醒觉醒之心，建立 Alpha 桥，并连接深层的 Delta 脑波，并以安全、可辨识的方式探索更深层的意识状态。如果说灵魂最终都会回家，那么合一或许不是终点，而是一种提醒，提醒我们生命的视角永远可以比恐惧与分离更宽广。最后，你曾有过类似或印象深刻的合一体验吗？欢迎下方留言告诉我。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影片，喜欢的话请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您的支持是本频道创作的最大动力。我们下期再见。